我家仓鼠要结婚啦，水饺有老公啦，今天给咱们来布置一个大婚房。先来一个精致的水晶笼，铺一层大颗木粒，然后是他俩睡觉的小窝，一人一个，还有小两口一起用的厕所，给他倒上猫砂。粮食也别忘了，漫漫长夜要给多一点哦。再来一份美味的西餐，应该够他俩过二人世界了吧。最后撒上香香的玫瑰花，哎呦好浪漫哦。开始结婚仪式啦。这是新郎，他叫短短，这是每个男人一生只能定制一枚的 DR 钻戒，代表着鼠生只爱一人的承诺。水饺，你愿意和短短在一起一辈子吗？我愿意。 Ring ring ring， 希望听到你说嗨，拉上耳朵。